大家好，我是老狗井蛙。我们养狗的时候呢，经常会面临狗狗拉扯、牵绳，甚至于暴冲的问题。现在我们就来探讨如何改善。首先呢，我们从这个原因来看啊。好，我们搜寻狗暴冲啊，哦，刹车刹不住，哦，这更有趣啊！啊，各式各样的，还有解决狗暴冲的方法啊。通常呢，一个很简单的原因就是狗的脚程比较快啊，人2只脚，狗4只脚，就像人2只脚，前4只脚永远追得很辛苦。那还有呢，是因为狗的情绪啊，可能处于兴奋或是恐惧，就会有拉扯甚至于暴冲的情形。那恐惧的话会往后退啊，那也可能会挣脱胸背带后项圈啊。所以呢，有刺激才会有反应啊。那刺激的来源呢，通常是我们有固定的目的地，比如说每天带狗走路到公园啊，那狗走过几次以后，就希望早一点到公园啊，就会走得比较快啊。那第二呢，这个刺激经常是人或是有的狗会追车啊，那会兴奋，或是看到其他的狗会兴奋啊，或是害怕啊，都会有拉扯牵绳甚至于暴冲的情形。那最常见的呢，就是狗遛人啊，好，这种呢，这些呢，就都是狗遛人啊，这是就是随行，等一下我们会讲啊，这狗遛人。那有个现象哈，狗遛人通常是让狗走在人的前面。那状况发生的时候呢，狗会比我们先反应啊，这时候我们要来刹车啊，那就会比较难了啊。好，那我们刚刚讲哈，就是说暴冲，图片里面有随行啊，那就是没有练过随行，狗不晓得啊，你要怎么遛它，那只好它遛你。好，那还有一个呢，就是没有教 limit。那我们在这个户外教学啊，1对1啊家教的时候呢，狗有暴冲问题啊，不管大小啊，通常呢我就会先教 limit 啊，离开它。好，那这可能是全世界最会教狗的女人啊。那她有这段影片哈，那就是教狗 limit 啊，就是离开刺激源的意思啊。那会让狗去选择啊，用食物丢，狗会想去捡，然后等狗回来啊，然后带狗远离刺激源啊。你看丢，狗会想前进，等狗回来啊，给它吃啊，然后再带它离开目的地，远离刺激源。好，那以上的话，了解原因呢，还要学会方法啊，来彻底的改善这个问题啊。那一般人呢，就是有工具选择的问题啊，就是
因为我们怕狗用传统的项圈啊，那因为喉咙是软骨，狗跟我们一样啊，如果暴冲的时候呢，这个软骨气管可能塌陷啊，塌陷如果没有办法复原呢，就要做这个气管扩张的手术啊，那手术没有办法成功呢，就会成为一辈子的问题啊。那尤其是有些人用披丝链，但是并不晓得正确的用法啊。狗在前面，你在后面，这样子拉啊，那绳子就直接气管，如果又用力啊，就瞬间对气管啊施压，就可能会造成气管塌陷的问题啊。最起码啊，使用披丝链，如果不得不啊，那要把披丝链往上啊，尽可能固定在狗的脖子靠近下巴的地方，因为这里有下颚的骨头哦，可以来分担力量啊，那也比较这里也有肌肉哦，比较不会伤到喉管啊。再来侧拉哦，是一边受力啊，那所以即使用披丝链，仍然有它的专业，不是随便拿来这样子啊。好，那一般人呢不懂那么多，就选择这个胸背带啊，那避免伤到狗的气管啊。但是胸背带哈本来是拉车用的，胸背带原来就是设计在让狗拉车用的啊，所以你给狗穿胸背带啊，它把你当车子来拉啊，这个是很自然的结果。好，那市面上有很多标榜哈防暴冲胸背带啊，那它其实只防狗受伤啊，并不见得能让狗啊不再暴冲或是停止暴冲啊。那近代就有人发明这个前扣式的胸背带哈，利用杠杆原理啊，所谓的杠杆原理有两个啊，那一个就是我们刚刚讲到披丝链啊，如果真的要用，也要懂得侧拉啊。那前扣式胸背带呢，自然而然啊，狗如果暴冲，你只要不动啊，那这个扣在胸前的这个牵绳呢，可以将狗侧拉杠杆原理侧拉，然后让狗的重心改变而停下暴冲。好，那这是我们的工作室啊，我们的工作室就是有生产接单生产各式各样的狗的牵绳这一类的东西好，我们来看我们的广告影片，示范影片改扣胸前就下巴下面，很快就停下来了更会冲的，一样，改扣胸前，然后它一冲的时候我们停就好了。暴冲没有分大小好，那这是我中途教养7个月的米可杰克罗素
啊，它咬了我10几次。那如果你会方法啊，那愿意训练啊，就不一定要用到这个前扣式的胸背带啊。但是如果你用前扣式胸背带啊，加上简单的做法，就是它冲你就不动就好了，然后学会引导，用牵绳来引导啊，而不是来拉扯啊，就可以改善啊。好，可是狗狗哈，我有跟一些这个问我问题的人谈过啊。有一次有一个女生，她才40几公斤了，她养了一只好像是黄金还是哈士奇，哦，那如果学会方法的话呢，还是可以改善，啊，那如果没时间或是教不会或是不会教啊，那我就会直接建议使用嘴绳啊。我们刚刚讲到杠杆原理啊，那离轴心越远啊，我们花的力气越小。那狗头会转动，对不对？那这里脖子跟下巴的交接处就是轴心啊。那离轴心越远啊，我们花的力气越少啊。那所以前扣是不，这个是嘴绳，扣在这里的时候，狗一转动的时候会牵动到它的嘴啊，它就比较容易停止暴冲啊。我们人也可以花非常小的力气啊，经常只是不动就可以了，狗就会自动停下来。好，那我们在教家教哈 ，leave it 啊，让狗离开刺激源，这样我们就有机会把它带离刺激源啊。距离就是关键，离刺激越远，它的反应就越小啊。那我经常会要家长不要拉扯牵绳啊，因为我们要狗拉扯被牵绳拉住之后呢，牵绳到了尽头，它不得不停的时候呢，那个绳子到头的那个讯号，就是要让它回来的讯号。那我们如果拉扯牵绳的话，会讯号变得很混乱。那我就反复的讲。那有一个家长呢，欧巴桑啊，他就干脆跟我讲，这太难了，你狗拉我，我拉它，那是一个本能。好，所以呢，我们就发展出所谓的魔术牵绳啊。那魔术牵绳呢，就是一端扣在狗的胸背带上面哈，另外一端可以系在我们的腰啊，或是我们的这个可以斜背出门也可以扣在椅子上、餐桌上、餐桌下那很方便。OK， 有兴趣的话就到我们的这个来购买。好，那有关于我们刚刚提到的会有 leave it 随行甚至于教狗不要捡食这样的训练那我们会一一在拍摄影片跟大家分享，谢谢，拜拜。